好听。表哥，还记得我们小时候经常一起弹奏吗？不如今日我们就试一下，合作一曲如何？还4手连弹，你以为你们是朗朗、周杰伦啊？嘘。别以为皇上赐婚了，你就可以飞上枝头变凤凰。我们的感情是你比不了的。表哥现在，估摸也就图个新鲜。啊，就跟这根香蕉一样，不新鲜了，也就只配扔掉。哼，也对，也不知道是谁为了图个所谓的新鲜，就把那么多年的青梅竹马给扔掉了。你这青梅竹马到底多无趣啊！啊！你，我撕了你这张嘴，让你逞强！你嫣然，嫣然，嫣然，你先下去。是。嫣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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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嫣然。表哥，嫣然，为何会失足落水啊？是他推我下去的。我推你，就是你！你见我与表哥有说有笑，便心生不忿，就想置我于死地。我懒得跟你们解释。想不到你这女人竟然如此歹毒，竟想置我于死地！年轻哥哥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你好了，宁浩在，起身回府。是，走吧。表哥，刚刚吓死我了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就知道你对我好，不会让我出事的。哼，那个尹晴柔实在太可恶了，你可要给我做主啊！停下，嫣然，你等一下。哦，哎，表哥，表哥。表哥，你去哪儿啊？回来！宁浩，王爷，您这是？本王考虑了一下，还是由你护送嫣然小姐回去。这还不快去！是。离杜甫还有一段路程，嫣然姑娘还是将衣服披上吧，以免着凉。哎呀，拿开！本小姐怎么能穿这等粗劣的衣物？都是那个师妹说的小贱人，不知给表哥灌了什么迷魂汤。等我逮到机会，非扒了她的皮，抽了她的筋。小姐身为相国之女，言语却如此粗俗，实在是有伤大雅。你一个粗人也敢教训本小姐？尹某虽是练武之人，却也随家父学得不少为人处事的道理。你爹也是个粗俗之人，给我爹连提鞋都不配。你竟敢侮辱家父！哼，你一个看家狗也敢放肆！你什么你啊？外厅给我滚！哼！你给我回来！等我走！是。哎，等我回来！回来！尹浩，尹浩，你给我站住！
你为什么要跟着我？为什么不送你那个表妹？我知道你们都觉得我可笑，反正我说什么你们都不会信，无所谓。我若是不信你，为何要与你同行呢？你肯定是憋着什么坏欺负我呢，好为你的表妹报仇。是因为我相信你。你看到那只香蕉皮了？香蕉皮？什么香蕉皮？嫣然跌落，我也不好责怪她欺骗主人，所以只好让你受委屈了。但我知道，你绝不是那种心肠歹毒之人。喂，冰块脸，我承认，上次你在御花园救我的时候，我心里确实有那么一丢丢的感动，但是只有一丢丢啊。可是从你今天救表妹的事上看，我仿佛看到你上次救我的样子，神情那么紧张。我觉得我们两个在你心里没什么区别，都是一样的。所以你之前说什么只喜欢我一个人，我是不会相信的。你笑什么？唉，本王以为啊，好端端的就能从狼牙台上跌落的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之所以冲了出去，是因为我以为跌落的人是你，明不明白？啊？你总是追问我，为何不放过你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的确是要报仇。你看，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。只是这个仇呢，不是因为你砸伤我，或者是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对我无礼，而是因为你夺走了本王的初吻。等等我！尹晴柔啊，尹晴柔，你是怎么搞的？你不会真喜欢上那个冰块脸加面瘫了吧？不行不行不行，这种想法太恐怖了。我的目的呢，只是为了尽宗祠，对，尽宗祠，尽宗祠。尹晴柔，尹晴柔，你喜欢的应该是独孤园那种暖男才对，他才是标准的好男人形象。你要记清楚了，你喜欢的是独孤园，喜欢的是独孤园。难道是他吗？独孤，是你吗？晴柔，我这么晚来找你，可不是喝茶吃点心的。没事儿，你干你的，我忙我的，看见你我就开心。哎，对了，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只要你需要，我随时可以出现在任何地方。我想这世界上还没有你独孤园去不了的地方吧？不，有一个地方，怕是我无法触及。哪里啊？你心里。你说什么呢？晴柔，你跟我走吧。走？走去哪里？浪迹天涯，只求与你为伴。你说什么呢？晴柔，其实我知道你并不想嫁给谢安琪，既然这样，你何必委屈自己呢？
我不能走，我要是走了，阿广怎么办？仙妻肯定不会放过他的。我们可以一起走。以我的人脉，如果想走的话，多1、2个人又岂在话下？完了，独孤原是在跟我表白吗？换做往日，我肯定美得不得了。万万没有想到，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，要是不嫁给谢言齐，我怎么去宗祠一探究竟啊？我们回去的关键也许就在那儿。啊，不行，我得拖。独孤，我不能走，走了谢言齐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为了你，独孤愿以身试法。哎呦，我暂时不能走。难道你真的就那么想做这个王妃吗？王妃什么的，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又有漂亮衣服穿，谁不想当呢？你说是吧？原本以为我心目中的尹清柔姑娘与旁人不同，看来是我独孤看错人了。既然这样，请灵齐王妃恕罪，打扰了。独孤，我真的是有不得已的苦衷的。哦，那是什么？我不能说。告辞了。哎，独孤。哎呀，尹清柔啊，尹清柔，要是宗祠里的东西不能帮你穿越回去，你一定会后悔你现在的决定的。夜色已深，也不知道杜嫣然回到府中没有。谁？独孤远？难道是去找晴柔妹子了？来人！少将军有何吩咐？派人去看看晴柔妹子有没有事。是。死也好，臭也好，竟然把我一个人丢在这儿，气死我了！哎呀！我与你们无冤无仇，你们不要来吃我啊！谁来救救我？救命啊！嫣然，不要！是我啊，嫣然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
来来，我